从辛巴尔湖左旗出发到阿尔山国家森林公园230公里，需要3个半小时的车程。前半部分的车程还是以草原为主，后半部分就慢慢的进入林区了，树木渐渐的多了起来。阿尔山森林公园很大，总面积约103140公顷，里面的景色有天池、杜鹃湖、仙鹤湖、三潭峡、大峡谷等等。为了能玩得从容，我们订了景区里面的民宿，住2个晚上。阿尔山景区的路已经修好，景区的摆渡车可以把游客送到各个景点，但是早晨8点上班，晚上5点景点闭园，想拍晨曦薄雾或是落日余晖就不可能了。三潭峡还是蛮漂亮的，只是今天阴天，没有光影的加持，色彩上差了很多。溪水潺潺，人在栈道上走，水在脚下流，山上的树木大多还是绿的，少数已经变黄或者变红的树叶点缀其中。哈拉哈河在这里或湍急或慢流，水面或宽或窄，时深时浅，像一个活泼好动的少女，舞动着她的曼妙身姿。快走出三潭峡景点的时候，突然下起了雨，紧走慢走地出了景区，跑回到摆渡车上，有的游客被雨水打湿了衣服。三潭峡距离下一个景点地池很近，一会儿就到了。这时候虽然雨已经停了，但天还是阴沉沉的，人们心有余悸，怕再下雨，匆忙地看了看地池，一个精巧的小湖，就都回到了车上。车刚启动往回开，天突然亮了起来，阳光透过云层照在树叶上，树叶似乎都泛着金光。可是车已经开了，我们错过了最好的拍照时机。傍晚，我俩背着相机到距离住处约200米的一个河边散步，这里叫不动河。阳光照在水面上，照在树梢上，一切都变得美丽而梦幻，色彩也变得绚丽起来。这小河边的傍晚似乎更有层次，更加符合我们的期待，比白天参观的景点漂亮许多。这才是我们想看到的。